敦睦舰队在发生了确诊病例之后，有召回两位住在花莲的子弟兵，而召回点就在花莲商校的校门外公车站。为此，花莲县环保局在22号已经消毒过一次，而为了让附近的居民能够更加的安心，23号的下午再次进行了第二次的消毒。附近的民众知道之后，当然有点担心。不过，所幸敦睦舰队确诊病例并没有花莲的子弟，花莲依旧是零确诊。就在敦睦舰队官兵确诊后，由花莲籍子弟兵在该舰上服役，而且在下船后返回了花莲，隔三天又被召回，而召回的地点就在花商前的公车亭。为此，环保局昨天也已经消毒过一次，而为了让附近居民更加安心，23号下午再进行第二次的消毒作业。我们主要消毒的范围大概就是针对这个花商周边哈，我们从就是从那个国外邮局这边哈，一直到花商这边结束哈。那主要重点就是说民众比较容易接触到的地方哈，包括就是一些扶手啊、座椅啊，然后像这个他们在这边公车站这边在等候的过程当中，那我们也针对这个公车站也做特别的一个消毒的作业。为了让全校师生安心，花商22号也进行了全面性消毒作业。附近居民知道后虽然有点担心，不过所幸敦睦舰队确诊病例并没有花莲子弟，花莲依旧是零确诊。记者刘明胜，花莲市采访报道。